泡泡快停下，这是给可乐哥哥的积木。你不早说，我已经吃了。那怎么办？赶紧吐出来。可乐哥哥又来了。你赶紧吐回去。我一下子也吐不出来啊。哎，主播泡泡，你们在聊什么？这肯定是你们给我的盲盒。是的，可是。对，就是给你的，把它拼出来吧。OK， 交给我。海绵宝宝积木盲盒，线索主角。主角有海绵宝宝、派大星、章鱼哥、蟹老板四个。开箱。这大颗粒积木，还有一对大眼睛。线索主角，黄色、黑色、棕色积木，它是海绵宝宝里面的哪个角色呢？你知道吗？嗯。你有看过海绵宝宝吗？重要的主角有四个，答案肯定在里面。这是它的短裤。泡泡赶紧吐。还有，还有。我相信很多小伙伴已经猜出来它是谁了。我现在告诉你答案，它就是海绵宝宝中的海绵宝宝。海绵宝宝是方块型的黄色海绵，住在比基尼海滩的一个菠萝里。它还有个宠物叫海蜗牛小蜗。海绵宝宝的两颗大门牙。可乐哥哥，你的积木掉了。谢谢你，我看怎么少了这么多积木，原来是掉了。我再去找找还有没有。好啊，那就辛苦你了。海绵宝宝有非常多的角色，有海绵宝宝、派大星、章鱼哥、蟹老板、皮老板、凯伦。你最喜欢哪个角色呢？海绵宝宝的身体拼好了，现在把两边手臂拼出来。泡泡加油吐。吐不了，被我消化掉了。嗯，不对劲，怎么少了积木？没有啦，我先把其他部位拼上。贴上领带，贴上大眼睛。海绵宝宝差一点点完成。一身黄色皮肤，还穿着小短裤，非常可惜他手臂上的积木不见了。好臭，泡泡是不是你拉屎啦？咦，积木，你这家伙。你别跑，我要揍扁你。